大家好，我是佩晨，欢迎跟我一起探索小宝贝大世界。告诉你们一个秘密哦，我爸爸睡觉的时候会打呼噜，有时候像骑摩托车的声音，有时候像猫头鹰的声音，有时候像猫咪肚子饿的声音，好好笑哦。你们知道为什么睡觉的时候会打呼吗？因为人在睡着了以后，全身的肌肉都放松了，嘴巴里的小舌头也会放松下垂，正好挡在了嗓子眼上。呼吸的时候，空气进进出出的，不断碰到了它，产生了震动，所以睡觉就会打呼了。另外，肥胖或者是上呼吸道感染的人也会容易打呼哦。哦，我懂了，小宝贝大世界，下次再见。